有关于肥大细胞的叙述何者正确？哎，看 A 选项，肥大细胞表面可附着任何 B 细胞所产生的抗体吗？各位，答案是不一定。如果你任何的 B 细胞所产生的抗体，它都可以附着，你不是就对任何的抗体都过敏吗？你不是衰死了，什么都过敏，对不对？所以它不是任何的 B 细胞产生的抗体都能附着，它只附着其中一类，叫做 IgE 这一类。虽然这个 H 选项好像我们上课没有讲那么多， IgA、IgN、IgG 它都不附着，只附着 IgE， 而且也不是说 Ig 都附着，它会挑几个它想附着的附着，这叫体质。所以 A 是不对的，不是任何的抗体它都能附着，它只选抗体中的 IgE 这一种。好，看 B 选项，贝塔细胞表面的抗体称之为过敏原吗？不是吧，这个抗体呢当作受体，这个抗体变受体，这个抗体变受体，等于受体，它来侦测抗原，抗原才叫过敏原。所以抗体不是过敏原，过敏原是抗原。假设我写在这里，这个是抗原，它就是过敏原。好，所以这里 B 答案不对，打叉叉。过敏原，过敏原就是引发过敏的抗原。好，再看 C 选项，它释放的物质就是发炎介质，所以它的症状会类似发炎反应。这题 C 是对的。好，再看猪，肥大细胞释出过敏原造成收缩，不是释出过敏原吧，是释出发炎介质。过敏原是引发肥大细胞活化，而让肥大细胞分泌发炎介质，发炎介质才造成气管皮毛肌收缩而产生气喘的病症。所以这些猪也不对了，肥大细胞释出的是发炎介质，比如说组织胺啊、什么舒缓肽啊、前列腺素等。好，这是第18题单选，开蒙迪。